太极拳起势 vs 罗汉托天起势。太极拳起势的马步是太极拳的辅助步行，两脚要平行向前，与肩同宽，不要撇成八字。像视频中这种内八腿就是标准的错误示范。而罗汉托天出自中国南拳之一的罗汉拳，讲究刚柔俱化，浸透体外，撩头耍帅，马步直拳。擎天这里似乎想要孤颈摔天蝎，可惜被天蝎轻松挣脱，金鸡独立。错位肘击，低扫腿，弓步崩拳。看到这，你们想到了什么？像不像我们小时候玩的水晶球 ？Breaking。实战中不建议大家这么防后手重拳。蝎子摆尾。